大家好，我是爱说真话的 Tiger。 在今年的 iPhone 15系列上，苹果会给标准版机型配备打孔屏和4800万像素主摄。 Pro 系列不仅会用上3纳米工艺的 A17 芯片，15 Pro Max 还会首次搭载潜望式长焦镜头。 iPhone 15系列的整体产品竞争力要比 iPhone 14系列强不少。显然，苹果在不断缩小和三星的市占率差距，这让多年来一直保持全球智能手机出货量第一的三星感到压力山大。面对苹果的步步紧逼，三星也必须做出回应。首当其冲的就是门面三星 Galaxy S 系列。虽然说距离下一代三星 Galaxy S24 系列发布还有漫长的一段时间，不过近期也已经有 S24 系列的各种曝光超前放出。 Tiger 看了一眼，明年的三星 Galaxy S24 系列或将是近年变化较大的一代。老规矩，马上和 Tiger 一起来盘 S24 系列超大杯还是两亿像素主摄。三星在今年发布的 S23 系列超大杯 S23 Ultra 上首次使用了自家的两亿像素 ISOCHP2 传感器，而其他主打影像的机型基本都是5000万像素大底主摄。三星 S23 Ultra 是市面上唯一的一款后置两亿像素主摄的骁龙8 G2 影像旗舰。在 Dxomark 的智能手机拍照排行榜上，三星 S23 Ultra 以140分的总成绩位列第13位， iPhone 14 Pro 系列为146分，目前排名榜首的是153分的 OPPO Find X6 Pro。 从测试机构的评分看，之所以三星 S23 Ultra 的得分偏低，是因为 1.3 分之1英寸的 HP2 传感器在低光下的表现还是差了些。 iPhone 14 Pro Max 的主摄为索尼 IMX803，传感器尺寸是 1.28 分之1英寸。根据最近的消息， iPhone 15 Pro Max 有可能将升级为 1.14 分之1英寸的 IMX903 传感器，进一步提升其在暗光下的影像质量。三星并非没有大底传感器，比如小米11 Pro Ultra 使用的三星 GN2 传感器尺寸就达到了 1.12 分之1英寸，是三星最接近于 IMX989 的大底传感器。根据国外爆料者的消息，三星 S24 Ultra 将继续坚持超高像素而非大底，而且是沿用 S23 Ultra 的两亿像素 HP2 传感器，也就是说主摄硬件没有任何改变，更多的是靠副摄的提升以及算法升级来提升拍摄效果。若消息属实，在高像素这条路上三星还真是够坚持的。三星 S24 Ultra 依旧用两亿像素主摄，不愿意回到大底的怀抱。而根据另一方面的传闻， Galaxy S24 Ultra 将把三倍长焦取消掉，将其整合到潜望式长焦中。难不成三星也要在潜望式长焦上搞连续光学变焦？如果能做到三倍到十倍都能光变的话，那将会是个超绝的差异点和优势。此前索尼也仅仅做到了 3.5 倍到 5.2 倍，并且成像效果一般。当然，有的人还是更愿意牺牲超广角而不是普通长焦。续航稳了，电池容量提升 10%。 在续航上，三星 Galaxy S24 系列或将借鉴新能源汽车，采用堆叠电池方案。相比于传统卷绕方式，电池堆叠可以减少电池膨胀等现象，提高使用安全性。而且在相同重量和体积的情况下，电池容量也可增加 10%。 以超大杯的 Ultra 为例的话，其或将提升至5500毫安时电池，对续航来说帮助还是蛮大的。此外，三星 Galaxy S24 系列的存储组合还会改为从 12GB 加 256GB 起步，这总算像是真旗舰的作风了。 Exynos 旗舰芯片回归。在去年发布的三星 Galaxy S22 系列上，国行采用的是高通的骁龙8 G1 芯片，欧版是三星自研的 Exynos 2200芯片。但搭载 Exynos 2200芯片的 Galaxy S22 系列遭遇了翻车，用户反馈有时运行很慢， GPS 出错，来电时按接听无反应等问题。因此三星 Galaxy S23 系列放弃了自研芯片，只使用台积电代工的骁龙8 G2 Galaxy。 在确保芯片不会再度翻车之后，三星 S23 系列的销量较之 S22 系列有了明显的上涨。自研芯片是三星的核心技术之一，三星肯定不会轻易放弃 Exynos。 根据最新曝光，得益于三星4纳米制程的良率提升，三星可能会在明年的 Galaxy S24 系列中重新启用双芯片的计划，全新的自研 Exynos 2400 Soul 将会回归。近期国外媒体爆料，三星会在欧版 S24 系列上使用4纳米工艺的 Exynos 2400芯片，不过仅限 S24 标准版， S24 Plus 和 S24 Ultra 只用高通的骁龙8 Gen3 for Galaxy。 据爆料， Exynos 2400将采用四层级架构。 Exynos 2400的 CPU 有一颗 3.2G Helio Cortex X4 超大核，
两颗 2.9GHz Cortex A720 大核，三颗 2.6GHz Cortex A720 中核，以及四颗 1.8GHz Cortex A520 小核，组成10核 CPU， 并拥有8兆的 L3 缓存。GPU VX Clips 940依然采用 AMD LDDR 架构，毕竟此前双方的战略 IP 已经续签了。X Clips 940内置了12个计算单元、768个流处理器、48个纹理映射单元以及32个渲染输出单元。其他方面， ISP 将支持3200万像素摄像头，最高支持 8K60fps 视频录制。此外还有 LPDDR5X 加 UFS 4.0 的支持。据悉 Exynos 2400不仅性能不俗，而且发热问题得到了有效解决。三星敢于在 S24 系列上使用这款芯片，应该也是经过了非常严酷的测试和考验。但考虑到前代产品 Exynos 2200的表现，三星只在标准版机型上使用 Exynos 2400，也是出于稳妥起见。那么问题来了，作为老对手，三星 Galaxy S24 系列和 iPhone 15系列，谁更值得期待呢？欢迎评论区告诉我你的答案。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